眼前这个暴力的长腿怪鸟就是蛇鹫，它是非洲草原上的优雅猎手，能迅速吃掉3尺长的毒蛇。看起来弱不禁风的它，却是毒蛇的最强克星。蛇鹫又名秘书鸟，因其头部羽毛像极了旧时欧洲秘书佩戴的羽毛笔而得名。它长着一副绝世容颜，大大的眼睛，长长的睫毛，外表非常引人注目。身高可达 1.5 米，有着锐利的目光和尖锐的喙，有像鹰一样强壮的体格，拥有一双修长的腿，使它从众多鸟类中脱颖而出。尽管蛇鹫拥有超过2米的巨大翅膀，是个飞行高手，但蛇鹫却更偏爱以步行为主的生活方式。那双看似细如竹竿的腿却是它的独特标志。它们在草原上稳健地行走，速度惊人，一天可以走30公里的路程。它们双腿长达1米，占其身高的 65% 左右，腿部覆盖着厚厚的角质鳞片，像铠甲一般保护着它们免受毒蛇的攻击。在捕猎时，蛇就会小心接近猎物，随后突然发起猛烈的攻击。它们的踢击速度快到令人难以置信，每次出击仅需15毫秒，这比眨眼的时间还要快10倍。长长的双腿看上去虽然纤细伶仃，却威力巨大，踢击的力量甚至达到其自身体重的5倍，产生的力超过195牛顿，相当于20公斤重。普通毒蛇在它们面前往往只需3脚就能被踢得毫无反击之力，甚至连非洲最强的毒蛇黑曼巴也在它们的猛击下毫无还手之力。除了捕蛇，蛇鹫在草原上还会捕食其他小动物，如鼠、野兔、蜥蜴等。它们的捕杀速度之快，精度之高，使这些猎物难以逃脱。蛇鹫不仅是非洲草原上的顶级猎手，也是家庭中的忠诚伴侣。它们对待感情非常专一，捕育雏鸟的方式也很特别。它们把巢穴筑在高高的多刺的金合欢树上，这样它们的雏鸟就可以免受掠食者的侵害。小蛇鹫出生后的头几天，父母会用反刍的液体喂养它们，随后改为半消化的肉糜。3个月后，小蛇就会长出与父母相似的羽毛，准备离巢独立生活。